111，既然你们还能在这个点刷到我都以为我凉凉了呢。左脚右脚我也猜不对，今天就不猜了。老规矩，刷到了你们就吱吱吱个什么，或者在右边留下新版本的人机评论，让我知道我多少还有点流量，不至于彻底凉透。好了，废话环节到此结束，咱们直接进入今天的小故事。还是我们昨天刚认识的约翰·罗格，一身放荡不羁，四海为家，隔三差五就会来到被积雪覆盖的丛林深处雪地露营，顺便提升一下自己野外生存的能力。雪地露营首先得选择一处避风的洼地，用铁铲把厚厚的积雪抛到一边，清理出一个干净的圆形地基，刚好能够把随身携带的证。相比搭建庇护所的难度，支帐篷那就是超话荒野吃豆芽，小菜一碟。只需用立柱将帐篷中心点高高顶起，一个简易的雪地露营帐篷就搭建好了。罗格沿着帐篷入口处将积雪清理干净，方便自己出入的同时也拓宽了居住空间。而后用积雪把帐篷下严严的，防止大风刮扯的同时，还提升了帐篷的安全性。在极寒的冰天雪地露营，壁炉自然是必不可少的露营装备。罗格拉开帐篷的门帘，为屋内组装好了迷你小壁炉，来到附近放倒了一棵干枯的小树。劈砍掉其身上的枝杈，用锯子锯出与壁炉同等长度的木桩，抱回至露营地，劈砍成小段的木块，方便填入壁炉。就这个丝滑的劈砍声，听得着实也是紧。男人把劈砍好的柴火堆放在壁炉旁，把背包放回至屋内，随即蹲坐在入口处，对着一根木棍，先是用锯子补起，然后再用斧头进行整理。随着木棍模样不断的变化，再加上刮刀的打磨，一根壮实的木棍慢慢的蜕变成为一个饭勺。细致的男人用小刀打磨着饭勺的细节，这样吃饭的时候就不至于被刀刺扎到嘴。天空中洁白的雪花正纷纷淋淋的向大地飘洒着。回到帐篷内的男人又自己在地面上拿出他烧水的便携式燃气罐，在雪地里摘了几只绿油油的松针，放入水壶中，搭配上82年的瓶装水，烧开后倒入杯中，坐在入口处，一边补充着生命的源泉，一边欣赏着安静且美丽的雪景。由于身处环境太过安静，罗格听到了咕咕叫的肚子在呼唤他，于是把劈砍好的柴火有序地放入壁炉内，用火柴将其点燃。组装好一个可折叠的餐桌，在上面把带来的鸡肉改刀切块，起锅烧油，放入鸡肉，小火煎至两面焦黄，最后倒入一罐糙米罐头，用他手工制作的饭勺一勺一勺的往嘴里送。就这个吃相把我都看饿了。简单的一餐过后，男人开始组装晚上睡觉的大床。就说人家这个露营装备准备的那个，一张宽大的折叠床组装好后，又吹起了一个充气式枕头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一套。钻进睡袋的罗格依偎在温暖的壁炉旁，刷着超话荒野的雪地露营视频，美美的进入了梦乡。第二天一早，天空中依然在持续的飘洒着雪花。男人用铲子把帐篷上的积雪清理干净，再次掏出他的便携式燃气罐，烧煮了一壶手磨咖啡，搭配上看着还挺有食欲的糖果。香浓的咖啡与甜蜜的糖果碰撞出了激情的味蕾，美好的时光总是让人觉得短暂。来也匆匆，去也匆匆。早餐过后，罗格拆卸下帐篷，熟练的将其叠放整齐。装入收纳袋中，拉着他的雪车踏上了新的露营之路。